手游酷玩。愤怒的小鸟2国际版第300关，这一个 BOSS 关卡，守阵的是国王猪，使用大红冲破阵地，赤水飞舟砸向敌人，漂亮。第2小关，先把这个扔冰块的这个猪给它打掉。我这个蓝弟弟1分3，这个地方用炸弹黑核心引爆，爆！我去，这个地方尴尬了，有一个猪它卡在边上了，不行，大白可能飞不过去，在这引爆，还是用大红吧，这个位置比较尴尬。漂亮，砸掉了，我们这里浪费了一个大白。不过也还可以，最终留一个炫舞云就可以了。吹！我去，上面阵地垮了，下边这个导弹也爆炸了。最后一关，国王猪登场，使用飞镖皇打爆天地。使用炸弹黑把这些气球什么的乱七八糟的一起都给引爆，要不然会影响后续咱们进攻啊。BOSS 现在已经被吹出来了，这个绿色的水啊，再给无限的动力。成功的话是直接给他吹出场地之外，漂亮！成功过关，击败国王猪。但是胡子猪又把这个鸟蛋拿走了，咱们还得继续下一关。炫舞岩羽毛关卡，喜欢看咱们视频的朋友们呢，请关注手游酷玩。下一关，这关是3个小关卡，还是用大红吧。炫舞岩留到下一个场景再用。他把咱们变成导弹了，直接就把他老窝给炸了。使用大红首当其冲，用大白空投炸弹炸他右边这个小缝，直接就可以全部搞掉，成功过关。